红海的运输，对于欧美的航运来讲，简直是脖子上的一个绳索。解铃还是系铃人，当然从埃伊朗下手，谁能够收动？到底美国拿什么礼物来呈供给中国，要中国答应去帮他解决红海危机？通盘检讨是王毅所需要的。那也就是说，美国你拿台湾来换红海，简单讲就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外交的一个 deal 啊，一个交易。那王毅才会讲说，富有成果，就表示说美国司令部已经答应了中国某一些条件，不管是俄乌战争或者以哈战争，虽然还在继续进行当中，但是看每一天的炮击量是在缩小，而且是大幅度的缩小，可能是双方面哦，一没有钱，二可能过节日吧，所以不管天气如何，显然的，真正的重点不是在俄乌战争，也不在以哈战争，而是在红海危机。因为对美国拜登总统来讲的话，如果红海引发出来的外溢效用，从以哈引发到其他地方去，是美国不可承受之重。因为你以哈战争在东地中海打来打去，那边基本上不是一个重要的国际运输线。可是如果红海卷进去的话，后果难料。在这个当口上呢，美国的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千里迢迢跑到泰国说，哎呀，王毅兄，你什么时候拨个时间给我，饭后也好，有时间就好，好吧，就拨了12个小时，在访问泰国的行程里面多挪了一天出来，那两个人在那边谈了12个小时。虽然事后新闻公报上面写的不是很详细，但是我们隐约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对中国来讲富有成果，那美国是有建设性，是我们一听就知道说，到底美国拿什么礼物来呈供给中国，要中国答应去帮他解决红海危机，要不然没有什么急的事情要他们两个这么早的见面嘛，这么急的见面。你想想看嘛，俄乌战争打多久了，两个从来没有紧急见面啦，2月24号就两年了，对啊，以哈战争啊打成这样子，跟中国也其实也扯不上关系，中国也帮不了忙，为什么？两边跟中国的关系都很特殊啊，所以唯一的红海危机，因为红海危机涉及到穆斯林国家，尤其是胡塞武装组织，对，胡塞武装组织基本上是想要利用这个机会崛起为被全世界或者特别是穆斯林世界所认可的一个武装政权。理由在哪里？因为胡塞是一个什叶派，在阿拉伯半岛上什叶派是少数，他始终得不到大家的一个尊重，这么一打的话，每个人眼光都在他身上，哇，你猛你强你勇啊，为了穆斯林兄弟出一口气。可是我们大家都心知肚明，胡塞武装组织在过去跟哈马斯真的也处得不太好，因为教派不同，利益不同，偶尔会有一些汉格存在，但是这一次为一个敌对的兄弟哈来出头，他的声望更高，变成也门中央政府现在也不敢怎么样。对，而且胡塞武装组织从穆斯林世界可以得到的金钱跟武器的援助只会更多，不会更少。而伊朗对胡塞武装组织是少数国家里面有绝对影响力的，跟黎巴嫩真主党不一样。跟叙利亚真主党、跟伊拉克真主党不一样，胡塞武装组织的另外一个名字也是真主党，因为其他的这些东西都有各自的自主性，不是完全仰赖伊朗。可是胡塞武装组织没有伊朗还真的不行。那谁能够跟伊朗讲得上话？只有两个国家，一个叫俄罗斯，一个叫中国。那对不起的，俄罗斯不可能帮你美国忙，没有在后面多烧一把火，让你更难过一点，这什么可能啦、啊？对不对？那中国呢是唯一希望说世界和平，人类命运共同体，是不是能够习战止火？对。那在这种立场上面，美国去拜托他这个无可替代的人选，那要拜托他，理由就说，那怎么跟伊朗谈判？要伊朗去让这个胡塞武装组织不要干扰红海的运输，因为红海的运输对于欧美的航运来讲，简直是脖子上的一个绳索，勒得太紧会死人，勒得太松啊，这个也是很难过，保险会节节上升。对，再加上红海里这个运输上谁会受伤最重？埃及。因为苏伊士运河是埃及财政收入 25% 的来源呢，你不是在把埃及搞死吗？那埃及现在闷不吭声，因为美国的安抚，然后其他的邻近国家，美国极力安抚，今天布林肯去，明天 CIA 局长伯恩斯去，忙得手忙脚乱。那现在唯一要
解铃还是系铃人，当然从埃及伊朗下手。伊朗下手的话，谁能够收动？一习近平，二王毅，你已经找不到其他的替代人选。那可是你一定要对美国这一段时间来干扰台湾的，你那个什么罗森伯格，你底下的跑到台湾去讲2758号决议是什么意思啊？对，你美国的国会现在还要再搞什么像台湾独立的相关法案吗？对，不要讲得太好听，就是台湾独立的相关法案。那你美国白宫的态度又是什么？你现在赖清德520讲话的时候又要表达些什么样的态度？整盘要通盘检讨，对，通盘检讨是王毅所需要的。那也就是说，美国你拿台湾来换红海，嗯，简单讲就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外交的一个 deal 啊，一个交易。那王毅才会讲说富有成果，就表示说美国苏利文已经答应了中国某一些条件，那中国去帮美国安抚一下伊朗，看伊朗如何约束胡塞武装。嗯，这个伊朗约束胡塞武装啊，我想再过一两个礼拜一定看得出来它的结果嘛。好，因为你总该个两个礼拜时间让中国去做这个斡旋的工作嘛。那这个对美国不一定是什么重大的事情，对拜登是最重要的事情。对，拜登哦，现在已经有德州的 border crisis 哈，我们说 civil war， 讲 civil war 就会被YouTube 跟那个、跟那 Google 删除、啊 okay、那 Facebook 也会删除说美国内战、美国不是言论自由的国家吗？还有一个电影啊，对啊，电影要来了，电影就要来，就讲内战、电影都删除、我们讲电影好了，对、我们就讲电影，郭浩杰美国内战，我们等一下就是要讲这个电影、不过那个是加州，不要把加州扯进来，对，加州跟德州一起对扯进来哈、这不管如何，现在拜登已经没有能力再开启另外一个战端了哈，所以你看看美国弄的同时间弄了三艘航母在西太平洋地区，有人说是针对中国来，他现在哪敢针对中国？他现在是在压制朝鲜哦，动不动就发射这个发射那个，搞得他哈脊背发凉。但不管如何，中国尽其全力完成所谓大国的责任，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发展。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